还有点机场。好，本案这个委员数总共是21位，那么出席委员当中有一位回避，所以11位来参与投票。那投票结果，出席委员11位同意，那么已达到这个出席委员的3分之2以上，所以本案同意修复概念计划审查通过。下一案，审议案2。直辖市令古迹空军总司令部原台湾总督府工业研究所及历史建筑空军总司令部旧址修复及再利用计划审查案，请说明。本案依据文字法第24条古迹修复及再利用办法第43条案，本局于2014年9月10日公告指定空军总司令部原台湾总督府工业研究所为古迹，9月14日公告登录空军总司令部旧址历史建筑。本案古迹及历史建筑位于空总园区内，由文化部管理，应规划为空总台湾当代文化实验场。文化部委托许国元建筑师事务所拟定本案古迹及历史建筑修复及再利用计划，且于2017至2018年间邀集文资委员召开审查会议，并分别于2018年1月29日、4月12日、5月11日办理说明会及公听会。文化部于2018年9月25日函送本案修复及再利用计划，提请本审议会审查。本案古迹位置图，本案历史建筑位置图，本案提请本审议会审查，并依审查决议办理后续，请建筑师事务所简报。主席各位委员大家好，我是许国元建筑师。那么我们现在同事正在做那个准备那个简报资料，那我前面大概先简单说明一下，我们这个案子基本上就是对于空军总司令部里面一个司令古迹跟其他大约10个左右的历史建物来做修复再利用计划的报告。那请同事开始，谢谢。空总计划概要如下。本计划文化资产范围为市定古迹空军总司令部、原台湾总督府工业研究所以及历史建筑空军总司令部旧址，这边共10栋建筑物。然后目前定着土地皆为大安区淮仙段2小段222-1一号的部分土地。目前园区中央的市定古迹现身旧办公大楼，其他历史建筑除了中央的战情大楼之外，多为小规模的防空洞、哨亭的碉堡。本计划提出所有章节依据古迹修复再利用办法对应相关所属章节解决。历史研究内容，空总现址最初为1939年台湾总督府工业研究所使用。工业研究所建造计划从1938年开始编列预算，总共计划修筑8位主要建筑。第一期计划就将研究大楼2号馆，也就是目前的旧办公大楼纳入，避免研究受工程影响而中断。1940年2号馆结构本体提前完成。然而受到二次大战影响，后续工程无法如期在1944年全部完成，直到1945年使工业研究所仅完成2号馆以及基地南侧局部附属建筑，基地北部仍然维持原来田野的风貌。战后工业研究所由中华民国政府接收，改组为台湾省工业试验所。1949年国民政府撤退来台，在国防优先的考量下，将此地改为空军总司令部使用，直到2012年才迁至大直中的园区。这段时间，周边因为空总进驻而有大规模的变迁，包括华仙国中前身的空军子弟学校校舍新建以及正义新村、东村等眷村的建立。1950年代，因空总的使用，建立了2号馆面前的办公室、中正堂跟南侧大门，还有操场等设施。这个时候，2号馆与日时些差异并不大。1960年代，因仁爱路3段的开通，园区风貌有较大的变化。2号馆原有的屋顶已经被修改，前面的办公室改为现在的战情大楼，南侧大门也重建成现在的大门官兵房和大使长官室。而从各年代的地图可以观察到，本区大安十二甲周边从原本田野逐渐改为工业使用的趋势，又因为空总进驻而使得本区开发更为激烈。
透过以上历史脉络的人，可以大致推测现在园区建物的兴建年代。除了旧办公大楼之外，多数历史建筑在1967到1976年前建的。现在的旧办公大楼虽然特殊屋顶构造已经被修改掉，但从立面的设计的排水管和大量通气窗，仍然可以反映出研究大楼的特质。东西侧立面也因为台湾特殊的气候条件，为了防止东西向日照直射，开口部墙面有倾斜40度的设计。屋顶原本的设计也具有排热换气的功能。现在在屋架层内部仍然可以看到部分防火粗化包套跟电器设备的结构。当初在规划时，规划完前后还有其他建筑物，所以平面上加入了一边西侧设置，中间为通行穿廊，并且为了让研究室有更好采光，就空间采中央走道设计。东西两翼的结构系统因实验室规模的不同，采取不同的花区的设计，并以斜两整，这部分相当有特色。先放空间看开出大致保留完整，除了原本实验室空间之外，工人进入时期有这件部分夹层，可以作为未来再建的发想。站前大楼原本是空总司令和参谋的办公场所，优化管相连。除了是园区的门边之外，现况也留存部分雨图跟灯牌的设施。其他历史建筑包括防空洞、碉堡、哨亭等，具有当时冷战时期的时代意义，其形式跟构造反映了军事地形的特色。在利用计划内容，如刚刚调查研究所述，其文化资产价值展现了日治时期工业发展与战后空军总司令部的历史意义。其中旧办公大楼与站前大楼位于园区中央，并且规模较大，补强后可以规划较高强度的机能。其中其他小空历史建筑不建议以低强度使用。建筑在利用了园区考量公益性、适当强度、空间纹理跟整体园区系统。那目前园区已由台湾当代文化实验场进驻，在利用空间计划将结合其核心概念跟文字价值发展，不建议可以规划艺术实验、展演、教育、历史在线等空间。而报告书内提供国际上类似案例，供委员营运单位参酌。实验模组空间为建筑艺术家的独立工作室与共享工作空间，而局部空间可以安排教育讲座与工作坊等推广艺术教育的空间，增加在利用的公益性。那成果展演空间可以有弹性策展、跟多媒体等形式，作为艺术实验的发表平台。古迹与历史建筑内部可以安排相关历史展示，以动态或静态媒介呈现工业研究所及空总历史。在平面规划上，一楼规划以公用性高的展示空间为主，配置少量的商业空间。东边的空间比较多是小空间，而且公共性比较弱，适合作为独立使用的实验模组空间。而站前大楼的跟空间氛围比较适合作为历史展示使用。二楼东翼延续一楼的实验模组使用，除了展示弹性展示之外，可以规划独立一区为古迹相关展示空间。西翼规划为园区的行政中心。艺术教育空间则位于中央的西侧，这边虽然空间虽然有公共性，但是可以跟其他展示空间区隔。它目前规划为提供法令检讨使用，未来空间仍需基于实际使用状况拟定相关因应计划跟管理的计划。目前旧办公大楼的屋架层较为特殊，它的楼板是由混凝土浇灌，建议可以依据结构现况啊，加强安全措施之后，一定时高两方实现定原则，制度开放的动态观。那本计划空间配置尽量使相同类型的空间集中，避免动线互相干扰。各空间的使用面积则请参考报告书里面的内的列表。其他小型历史建筑除了展示之外，也可从园区的整体服务做考量，可以结合景观艺术、公共艺术、导览资讯跟小型贩售等等。本计划总共举办两次说明会以及一次公听会，邀请不同对象参与。相关会议记录请详细附件内容。在与会人员的意见经评估之后，在报告书内相关章节补充说明，提供未来规划设计的参考。修复计划内容，本计划对各调查标的已经进行了系统性的调查记录。以旧办公大楼为例，现况破坏都来自于水害影响跟后期修建，尤其是中间的屋顶坍塌是整体比较严重的损坏。但其他历史建筑损坏程度较轻，比较少有结构性的破坏。所有调查内容，请详见报告书第五章内容。那详细损坏记录以图册的方式呈现，分别标示损害位置跟范围，局部以照片作为辅助。修复计划应该优先保存历史纹理，可着以现代工法改善建筑构件性能，并采用适当的结构补强设计设备系统，但是要考量跟古迹的协调性及可逆性。那各部位的修复应先考虑原貌复原或仿作，在资讯不足且不影响融资价值的前提之下，可依现况修复，也可考量机能需求适度调整采新施工稿。完整的修复计划内容，请详见72节。
其中旧办公大楼屋顶局部的坍塌状况已经在2018年6月进行会勘，予以采钢构框架保护，目前正在另案进行工程设计。相关法规检讨建议内容，本计划分别依土地使用、建筑管理、消防安全及无障碍相关法规检讨修复及再利用。那本计划土地为机关用地，初步检核建蔽率跟容积率是符合规定，再利用计划内容也符合机关用地的容积使用项目。当天使用为休闲文教类跟办公服务类使用，那未来规划设计内容应依照建管相关法规检讨。防火避难设施部分，因为旧办公大楼楼地板面积较大，又为两层楼建筑，未来规划设计的时候应该特别注意防火面积区划和行动不便者的使用设施的规定。那依据各类消防、各类场所消防安全设备设置标准，本计划属于乙类场所，未来应该去检讨消防设备设置和消防人数，并且检讨区内的消防车就在动线。那这个为初步提出新设消防取水池跟室外消防栓的建议位置。旧办公大楼跟站前大楼为两层楼的建筑，目前建议有四个地方可以设置电梯的位置，那未来可以依实际需求设置，并依相关法规检讨设置或改善其他无障碍的相关设施。那本计划的检讨是依据现行再利用内容之进行的初步建议，未来应该依据规划设计的实质内容，在应计划中完整检讨相关法令，为了符合整体组织提出应应措施。依据文字法与相关法规，未来应制定管理维护计划，并据此执行后续使用阶段管理工作。以上工作报告内容。好，谢谢简报。那个列席的文化部这边有没有补充？好，各位委员对本案有没有什么意见？好，再请各位。第一个，因为空军总部过去是一个军事基地，很难的建筑，所以对内部的要求，我们只知道过去曾经是工业研究所，但是内部的完全没有。那以后工厂退出以后，我们开始建筑。那这栋大楼呢，实际上它是在1940年。其实在战争的前期，1945年战争结束了，所以在这一段时间呢，能够做出，事实上这已经是在战争期间啊才完成的建筑。那这栋建筑呢，是它的时代意义特别的重要性。那它的整个在这个报告里面，你看不出啊，针对这栋建筑它的文化资产价值，你们只谈的。包括因为过去文化资产指定的时候，我们只强调它的历史意义，但事实上这栋建筑有它的建筑价值，可是都没有提到原因，就是过去大家不了解这栋建筑。那既然经过了调查的话，是否针对这个建筑的文化资产价值来说人数？那我个人的认为呢，这栋建筑呢还有几个特色啊。第一个就是说它是一个建筑，好像是用讲的建筑，但事实上不是。它一楼、二楼事实上还是干的，那只是在屋顶做的木架。所以这个木架构的特色呢，跟一般的木架构不一样，它是一个有一个承托的上面在做的木架，所以它用的木料就是小木料，不像一般的木料都很大。为什么小木料？事实上，这已经在战争期间，资源非常受到关系。那甚至于他为什么要用木构架？因为木构架基本上他所利用的现成的现有的资源，在当时金属构件都很不方便。所以这个部分，这个它的物价的部分是，当然后卧不重新改过，过去还有老砖，非常漂亮的老砖，但现在都没有。所以这个部分几个，我想可能做一个特别做一个描述。那至于它这个，就像前面这个小方块，是在上部，另外在建，他们所谓的站起式，所以这块是另外建的。所以如果有很多，比方说电梯设施、新建电梯设施，我建议是在这个空间，不要再用，就后面有 U 型，后面 U 型的是它的。那这个 U 型建筑呢，
左右两侧事实上它是面临同上一下。那这两个建筑呢比较特殊的就是它都有突出的我们讲 bay window、啊、这个英国式的 bay window。 那过去文化资产指定说这是为了应台湾的气候，我觉得这句话不对的。那是不是你们能够提出来它为什么要用这个 bay window， 尤其在东西。我们一般在英国或者在台湾有很多的这个 bay window， 右边都在北边，那是跟它这栋建筑的原来用途。但你们这个报告都没有提到过去这两侧的建筑到底为什么、哦、它的主要它是实验室，它为什么要用这样的做，那这个资料是不是能够做一些补充、哦、这就是有针对这个文化资产价值。那第二点意见呢，我针对文化部来说，在过去呢曾经哇，轰动一时，在网络上、报纸上争论，哇，说空总发现的考古人类，然后把这个挖掘出来的，根本我们知道的人一看一眼就知道这是假的东西，但是却让这个文化资产啊，这个再利用，用这种方式把一个假的一个文化发掘行为摆在这个文化产业里面，我觉得是非常不适当。啊，我们文化资产很重视它的真实性。哦，如果真的这个空总考古人要挖出这个东西还得了，有些世界性大新闻，所以这个人不正确的资讯，所以那时候在网络上疯传，啊，造成网络，如今网络的人假讯已经太多了，而且造成更多的混乱。我想这一点可能要在文化，在我们举办在你们文化中要稍微注意一下。好，谢谢啊，谢委员两点建议哈、哦。这个一个是有关啊、哦，我们空总司令部的这个建筑的文化啊、哦，这个资产价值的论述啊，应该要再去做一些啊了解。第二个是有关这个之前谈到说空总有些考古的这方面的，那么事实上信息方面可能要做一些比较正确的。文化部这边也在补充，再说我们。报告主席，这个有关那个刚刚薛老师说的第二点这个部分，这个部分因为目前这个空总这个园区文化部是委托那个台湾圣莫比学基金会在里面做软体的营运。那针对这件事情，其实在当初他发布的时候，其实我们有跟声明这边做过联系。那因为他们是希望透过这种比较浮夸的方式吸引网络的声量，然后让大家会去那个园区里面看这个相关的展示。那这部分我们提醒他之后会注意这个部分，不要再用这种方式来做这个部分，我们会注意。谢谢。好，谢谢。来，各位委员有什么意见？来，请。来，空总这里已经历经好几任文化局局长。的讨论也做了一些事情，那现在回到文化部，那我个人是有几个建议，不管现在在做什么创意啦、文创等等，其实它可能都只是一个过渡时期，因为它不是一个 final destination 的要做的。那过去也很多人讲说，当我们在做文化资产保存的时候，不是只有基地范围内的。那各位看哦，它以前就是柳公郡经过的地方。那第二个呢，我们很希望多发局跟采发局啊，现在建国高架桥下就是建国花市，建国花市已经从李登辉到现在八几年了，我觉得这整个 area 的一个以这个为核心的活化，一定要考量建国花市这个 corridor 对你之间的互动的影响。那为什么建国花市下面的那些现代，我告诉你，智慧型农业花卉为什么不能住进，让它两个变成是一个一体的？因为现在建国高架桥是一个断点，两边没有通的。哦，那我觉得说，这当然也不见得是这里的事，可是有一个就是那个柳公郡啊、大排那个水郡的纹理。第二个是我们希望在都市发展跟产发局的这一块呢，能够让这两个能够有一个新的活力出现，因为那条太重要了。但是现在浴室啊、花市啊，其实是40年来都没有变，太可惜，很难跟你这个所谓前卫的东西链接啊。以上建议。
好，谢谢。我想这个部分可以让我们都发局这边来参考整个在未来整体的规划。